2011年5月6日一决，敦聘陈清和博士为世新大学校长，将印信交给陈校长。在世新大学董事长周成虎的监教下，现任校长吴永前将印信交给新任校长陈清和，8月正式上任。场官学界近400名代表也纷纷到场祝贺，齐聚见证世新的历史新页。陈校长是道道地地由世新培养出来的人才，他从专科时期广电科毕业后，即留任留校服务，跟随着创办人办报教学，是创办人这么节俭的人唯一送去日本进修的得意门生。之后再赴美国取得传播硕士以及本校传播研究所博士，在高等教育任教超过40年。陈老董事长提醒我在这里一定要讲一个小故事。陈校长40多年前差点就命丧世新校园。大家认识创办人的话一定知道，他工作是从下午到清晨的。有一天深夜协助他排版的时候，陈校长被毒蛇龟壳花咬了一口，当场奄奄一息，脸色铁青。创办人老校长马上立刻背着他出校园就医。创办人眼泪汪汪地对着担架上的陈校长说：“清和，要是你今天大难不死，我的第一代子孙务必会了了我的心愿，让你成为校长。”最后一句当然是开玩笑了，不过也代表命运是有趣的。绕了一大圈，从三专升到校长，真的是一个美丽的故事。身为一个校友，我怎么说我实心我骄傲，我真的为这个校骄傲。各位知道，创业维艰，守成不易，改变自然。世新大学从专科，还不是专科，还职业学校到专科，是一个创业维艰的时代。到了专科以后，一直到了学院，我把它称为叫做守成不易的时代。从学院一直到大学，其实我们面对的就是一个改变的时代。面对改变的时代，我想我个人过去的7年，今天在学校我的态度都是一样。我有3个承诺。第一个承诺，我希望我们这个学校未来在我们这个团队新的团队继续努力之下，能够为学生，首先第一个要做到课程的改造以后，让学生在我们学校里面他就是一个所谓的话语学习的一个所谓的西方人才，我想这是第一个。第二件事情，今天我在做这么多的会议，其实我心里面一直期待，希望我们世新大学秉持过去理论实践，但是我们的实践必须要跟产业连接，这个部分是我第二个，我一定会做到让产业跟我们世新大学之间连接。第三件事情，一定会做到让这个学校能够有永续经营。除了董事会在我们的财务的稳固之外，我们个人，包括我们的团队以及我们的学生，我们会融合在一起变成一个大的家庭，希望这么一个大的家庭能够永续存在。恭喜陈清和担任我们第4届新的校长。诚如刚刚周董事长介绍，陈清和校长他从三专到博士学位都是取自于世新，从事教育40年，那么在学界历任大众传播系的系主任、新闻传播学院院长、教务长，然后我任内，从我上任第一天开始，担任到副校长，
一直到今天继任校长。刚刚周董事长也提了，在实务方面，他曾经担任台湾电视公司的董事长兼总经理。所以呢，在整个教育行政方面，他的历练非常的丰富，非常的完整。个人的领导风格，他也是非常的勤恳务实，所以我相信未来在他的带领，在周董事长的督导之下，世新大学一定可以创立另一个高峰。陈清和投入教育界逾40年，曾担任台视董事长兼总经理、广播电视事业发展基金会执行长等职务。2009年起回世新母校服务，获得行政绩优、产学杰出等奖励，同时仍持续为传播产业贡献。随着媒体朝向数位化发展，陈清和认为世新大学特色除了新闻传播学院外，也应将其他学院密切与新媒体特色结合，让教学与研究更贴近智能社会需求。过去我当传播学院院长的时候，我觉得我只要关起门来把传播学院做好就可以了。今天我身为校长之后，我当然要照顾的是整个大的家庭，所以因此呢，我们就是有两个口号是后续我们一定会做的，一个是数位传播贯穿各学门，也就是说我们怎么去用我们的传播学院的强势、我们的特色，把我们的管理学院、把我们的人文社会学院、把我们的这个法学院这些教学课程产出跟产业之间的距离把它拉近，我想这件事情是我们一定会做的。第二个呢，是面对科技变化的时代，我想只有变化才叫不变，所以因此呢，世新大学这么一个媒体的学校，我们当然习惯于科技的变化，所以我们就创出了第二个口号，叫做数据智能结合各专业。数据智能不外乎就是 ABC 嘛，一个是人工智慧，一个是大数据，一个是云端。那么结合这些数据的工具之后，我们就结合了各专业。我在传播学院院长的时候，我曾经说过一句话，我说一个大学生进到一个大学之后，我们要带给他的是什么东西，可能不是知识，也不是工具，也不是技术，我觉得应该带给他一个希望，也就是说他从一个大学毕业之后，他能够怎么去跟一般的人来竞争。我这样讲说，你们在学校叫同学，毕业之后叫同事，你在学校面对的是老师，毕业之后面对的是什么？是老板。因此呢，你务必要很踏实。我想未来我在校长的任内，我一定会贯彻数据智能怎么去结合各专业，各专业的智能怎么去让它变成一个专精的知识，知识的专才跟我们传播的科技的通才怎么把它结合起来。我想这个是我内心里面一直在思考的问题。事实上过去这8年已经做了这些努力，但这些努力已经有少少的成果。未来我担任校长之后，我所要面对的问题当然就是这两段话，我怎么去用数据数位传播去贯穿各学门，数据智能去结合各专业，让这个世新大学未来能够在这个大学的竞争里面，我们可以脱离掉少子化的一些困扰，那么走出一条自己应该走的路。我今天特别来这里啊，来恭贺来祝贺啊陈清和校长能够荣任世新大学的校长啊，这个地方是我的选区啊，常常也跟他互动，而且现在我挺为世新大学的校务顾问，所以今天呢、这个交接典礼办得非常的好，而且世新真的在过去吴校长的领导之下蒸蒸日上，那么他的注册率啊几乎100%，这是其他私立学校所不能比的哈。世新大学，那么他的专任兼任的教授的比例也越来越提升。那么在此这次交接之际啊，赖世宝来特别祝福陈清和校长能够
开创新局，让世新能够来更上一层楼。陈清和强调，面对高校日益竞争的环境中，世新仍将维系理论与实务并重的优良传统，并落实到新闻传播学院外的各个学门，同时提升师资结构，建构扎实教学环境，强化学生毕业时的职场竞争力。记者温俊台北报道。